这个男人是二游界最高的山、最长的河，普通人双修已是极限，他9修像喝水一样轻松，他就是月卡仙人陶兵。如果你问我二游圈乱不乱，我的回答是乱。尤其是前段时间某游戏事件闹挺大，就连火影都宣布回归二游圈，跟其他二游组建同盟了，直接乱成一锅粥。但这一切与陶兵无关，因为他全都玩。没错，陶兵网名陶兵，作为一个9修玩家，他是指挥官，是绳匠，是漂泊者，是旅行者，是博士，是管理员，更是注定拯救无数少女的存在。别的玩家在社区为了自家游戏吵得热火朝天，他一天登9款游戏，看自己不同的老婆，完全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这一块。当然，最主要的原因是没时间去争论。作为一名9修玩家，他每天都需要花费8、9个小时清理日常，这要是碰到出新活动的日子，那更是得没日没夜的干活动。光是清日常就让人累得不行了，哪还有时间去网上争论呢？作为一名资深二游玩家，虽说648支持不起，但月卡还是能支持一下的。由于玩的游戏太多，每个游戏都充月卡的话，小钱包是真顶不住啊。结果就是落下了一些饥荒。虽说陶兵很想哪怕自己不吃饭也要支持喜欢的游戏，但问题是不吃饭他是真的饿啊。游戏里的小姐姐固然好看，但这只是精神食粮，解决不了肚子饿的问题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进厂打工，成为了一名旅行在电子厂的漂泊者。经常玩二游的都知道，在新鲜感过去之后，长草期玩起来就跟上班一样，尤其是玩的不止一个的时候，班味儿就更浓了。而陶兵这一口气玩9个，每天8、9个小时投入到游戏里，那还说啥了？真就跟打了一份工一样。同样的，经常进厂的也知道，流水线的工作可不轻松，下班之后对啥都提不起兴致。而陶兵就不一样了，流水线上打完螺丝，回到小破出租屋继续猛攻游戏。虽说从一开始的每天8小时变成5个小时，但这强度依旧让人啧舌。6月底，陶兵迎来自己第一份工资，发了2600，看起来不多，实际上也确实不多，但这是半个月的工资，这样算的话，其实也还行。结果这工资到手里还没捂热乎呢，就被陶兵规划明白了，光还饥荒就还掉了1000多，再加上500块钱的房租，这工资刚到手就剩不到1000块钱了。看着900多块钱的余额，你陶兵叔叔啊，第一时间想的不是自己接下来这段时间怎么过，想的是先充个月卡。满打满算这几百块钱，想要9个游戏都支持，显然也不现实，只能先给5个游戏支持上月卡了。即便如此，也花了100多块，充完余额就剩700多块钱，感觉能紧接着出一个挑战，用700块活1个月的系列。我说白了，我白说了。看到工资条的时候还没啥感觉，看到几百块余额先充个月卡，是真的破崩了。这波仇人看到也要释怀了。不过该说不说，700块钱活1个月，陶兵还真挑战成功了。你陶兵叔叔啊，纯的乐观标杆来的，只要有9个游戏陪伴就够了。对现实生活中的条件真没啥大要求，点个奶茶都算吃顿好的了。除了游戏里的开销外，现实中真没啥大花费，最多就是买点小周边。7月份，陶兵也是更新了自己第2期发工资系列，剧情也是相当熟悉，依旧2000多，依旧先还饥荒，依旧充个月卡。虽说还是2000多，但这次饥荒少了，陶兵手头明显更宽裕了，还往小金库存了300块当自己5090的专项购买资金。老大，我们这样每个月存300，真能买得起5090吗？手头富裕之后，陶兵出手也更大方了。二话不说，来了6张月卡以及1张大月卡，小手一点又是几百块钱。哪天陶兵要是退游不玩了，二游厂商都得降半旗。看起来陶兵这日子过得紧巴巴，但别忘了前面说的，陶兵这工资是1个月发2次，综合下来1个月也是4000出头了。再加上厂里是淡季，每周还能过个双休，说真心话已经挺不错了。最主要的是，老哥真没啥物欲要求，唯一的目标就是装一台9950x3D 和5090的电脑。在厂里开销本来也不大，在还完钱自己还有钱吃饭的基础上，花几百块钱充个月卡换来1个月的快乐，怎么不值得呢？不过不知道为啥，主播发现陶兵这2天没有打螺丝了，工作日一连直播好几天了。不过直播内容依旧是干游戏，一天到晚一直在打二游，也能看出来是真的热爱了。最早刷到陶兵的时候还不到1万粉丝，直播间更是只有几十号人，如今粉丝都快10万了，直播间也常驻1000人左右。不会真让你起号成功了吧？不是哥们儿，不应该是这样的。你白天打打螺丝，晚上打打二游，把小生活过好了，比什么都强。怎么开始收集法拉利碎片了？不会过段时间真能用上9950x3D 和5090的超强电脑来清日常了吧？那种事情不要啊。